哎呀，这减脂钳拉到里面了。这把减脂钳的话，几十块钱啊。清洗一台外机啊，我们在清洗之前已经确认了主家的空调是好的。废话不多说，开始。这个已经拿下来了，3页拿下来。防护措施。很多人说空调没有必要清洗，老铁们你认为呢？有老铁说我的空调几十年没洗过，制冷效果还是很杠。其实呢，你所处的环境不一样。所以说，有些空调它几十年不脏，有些空调10天8天、半个月、1个月就很脏了。你看看它这个多脏啊，可以当墨水了。空调已经洗完了，这个3页的话也装完了。那么下来的话，我们装这个挡风罩，装起来。我们拿这个电起子上起来也是非常方便的上好一个，再上第2个完事。那老铁们呢，今天我豆哥差点又亏大了一把减脂钳拉在里面了。有可能的话，因为这把减脂钳它会搞坏人家的机器，那就得不偿失了哦。干完活把工具落在机器里面了，一旦搞坏机器，今天的活绝对是白干，还要倒贴。哎呀，这减脂钳拉到里面了。这把减脂钳的话几十块钱有可能的话会打坏人家的3页。我豆哥还倒贴的，老铁们不要学我豆哥哦。下来的话，正儿八经的是清洗内机了这里面保证是没有工具的了